这脚是你的吗？不是。这脚是你的吗？也不是。那这个脚也不是你的了？是我的。是吗？是。这就不是你的脚。你说它不是我的脚？不是，这是我的脚。真没劲，竟然这么快就被识破了身份，本来还想陪你们再玩玩的。牛魔王，你为什么要假扮我？说是不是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假扮奥父，说到这儿，你不觉得我和你长得很像吗？就像孪生兄弟一样。不像。像，我中有你，你中有我。哎呀，我知道了，奥父，牛魔王的意思是你和他都怕老婆。什么？你说我怕老婆？奥特之母在我面前都不敢大声说话。这样吧，你用实际行动证明你自己不怕老婆，我就叫你一声大哥，不然你就叫我一声大哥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奥特之母，你口红在我手里。奥夫，你拿我口红干什么？哼。铁扇公主，你来了。